上次给猫猫做的简易空调房，小猫咪都喜欢到排队体验。这次打算再给它们做个升级版，很简单，有手就会。先搭一个铝箔猫窝，接着侧壁上粘几个挂钩，把网格架挂在上面，然后垫块毛巾放上冰盒，防止滴水。多放几个冰盒可以加速冷却。接下来里外都铺上舒适的冰垫，再用贴纸简单装饰一下，这样升级版猫猫空调房就做好了。升级版更适合社恐宝宝体质，一下子2个空调房都满房了。测了一下，大半天了，都还挺凉爽的。快给你家猫猫也做一个吧。